哇，好大的雨啊！哇，我的台都不见了。昨天晚上吹台风了，我的台子、凳子全部都不见了。啊，就剩下这一桶水。哇，这个水都这么重，哇，半桶水都要吹走了。大家好，我是拖水哥。啊，昨天晚上吹台风了，现在找一下我的东西先。哇，现在非常的大雨啊！哇，这桶水就在。哇，这里还有一个桶。哇，这一桶水也装这么多。哇！哇，这个盆子都搞到这边来了。哇！哇，近开的早。哇，那边的这个是洗菜的。哇，这个是洗菜的。啊，先放在一起先。狗狗别出来，外面下好大雨啊！哇！哇，又要打雷了。哇，这个盆子在这个位置，哇，这个都不用洗了，它都很干净的。昨天晚上还装有菜哦。哇，这个台，哇，看看还能要吗？这个台都变成这个样子了，用不了了。哇靠，要上课了。昨天晚上没有收，不要放在这个路边了，放在路边的话，人家不好找。啊，就先放在这里先吧。啊，把这个盆拿回去。现在，又开始要吹风了，赶紧找。哇，这个是煮饭的锅，哇！看看。这些都吹走啊！看一下这个螃蟹啊，螃蟹都BBQ 了，放生它，让它自己推回大海去。走。哇，把东西收好。哇，先把这个洗一下。哇，倒出来。哇！
我靠！哇，这个太脏了吧！哇！哇！啊，这个杂螃蟹的放进草丛里面，直接拿上房车了。啊，直接拿上来，哇！还有这一桶水。拿上来，哇，宝贝！啊，这个桶收起来打水，还有几个桶都吹走了。啊，有时间再慢慢找啊，等到雨停先。这个桶放上来，还有这个。装东西的，还有水鞋不？水鞋，水鞋拿走。我靠，这个很难找的，很难买的。是不是？哇！哦呦！大家看一下，拍视频，这个手机都全部都是水，看到没有？啊，你听听，打雷啊，可能。这几天都有很大的台风，听听，哇，连车都漏水，看看，滴滴滴，哇，好彩没有漏到那个插头不？现在要把这个水搞出来。我靠！看看这条线，什么线？苹果数据线。哇，这个一盆水，现在用个胶带把下面
压住，不然的话怕它漏电。还有这个就点在这里啊，它就不会跳动啊。等到它满一点了，把它扭一扭就 OK 了。终于全部找回来了啊！被台风吹走的东西啊，就是剩下一张台没有，但是找到了，它烂了老铁们呐，你们看到这个视频拖鞋哥要不要还在这里住，还是去老铁那里住几个晚上再来因为17、18、19、20号还有今天16号都有台风因为昨天晚上可能是到今天早上的5点钟吧左右，还是6点、7点，我都不知道很大的风很大的雨都把我的东西全部吹走了如果去老铁的那里下面评论一下我们不要上车了。